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节目，我是小玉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新，这里是 Chinese Podcast Zone， 我们用最简单、最友好的中文陪你一起慢慢进步。小新，今天我们先请听节目的朋友回忆一件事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回忆什么？请你回忆一下，你第一次听中文播客的时候，听懂了多少？哈哈，我猜很多同学的答案是一半都不到。对，然后很多人心里就出现了一个小声音，我听不懂，我是不是不适合学中文？这个小声音太熟悉了。有位同学给我们留言，他说他每天认真听节目，可是很多句子像云一样从耳朵边上飘过去了，什么都没留下。然后他问了一个让我很想抱抱他的问题，是不是我的耳朵有问题？不是的，你的耳朵没有问题，你的方法也没有大问题，你只是不知道，听不懂这件事本来就是学习的一部分。所以今天这一期我们就来聊聊听不懂，为什么听不懂很正常，听不懂的时候应该怎么办？我们先把最重要的答案放在最前面，听不懂不是失败，你听不懂的时候，耳朵也在悄悄进步。想知道为什么吗？带上你的耳朵，我们开始。小新，我先问你一个问题，你觉得听懂是什么意思？是每个字都听清楚吗？好像不是。说实话，就算是我们两个用中文聊天，我也不是每个字都听清楚的。对，这一点很多同学真的不知道。母语的人听话，其实一直在猜。猜？怎么猜？比如，在一个很吵的饭馆，朋友跟你说话，你只听到几个词：明天、电影、7点，中间的字全被声音盖住了。但是你马上就明白了，他想约你明天7点去看电影。哈哈，太真实了。剩下的字是我自己的脑子补上去的。这就是耳朵真正的工作方式，抓住重要的词，剩下的用经验去补。所以每个字都要听懂这个目标，从一开始就是错的，连母语的人都做不到。对，所以请把这个目标换成一个新的，听懂意思就够了。这个新目标一换，压力马上小了一半。小玉，说到这里，我想请你讲讲那个比喻，你以前说过的，我特别喜欢。听力像雾。好，学听力就像走进一个有雾的地方，刚开始雾很大，你只能看清楚离你最近的几样东西，远一点的都是白白的一片。就像刚开始听中文，只能抓住几个最简单的词。对，那怎么办呢？答案很简单，不用做什么特别的事，就在雾里继续走。继续走。你在雾里走得越久，雾就散得越多。今天能看清3样东西，下个月能看清10样，半年以后你会发现路边还有花。我最喜欢这个比喻的地方是，雾散开不是因为你用力看，是因为你一直在里面走。对，听力就是这样，它不是一道考试题，答对了就通过，它是雾，只需要时间和走路，它自己会散。所以今天听不懂的句子不用害怕，那只是雾还没散到那里。说得真好。那接下来我们就说说在雾里走路有哪些聪明的走法，一共4个。第一个方法，抓大放小。抓大放小，什么是大，什么是小？听一段话的时候，只问自己3个问题：谁在做什么？他的心情是好还是不好？就这3个问题。就这3个，人、事情、心情，这些是大，别的小词听不清就让它过去，别追。我来试试。比如我听到一段话，小美昨天新裙子，特别开心，中间很多字没听清，但是我知道了，小美昨天有了一条新裙子，她很开心。对，这就叫听懂了，意思到了，就是懂了。原来我们对听懂的要求一直太高了，抓住大的，小的会慢慢自己回来。没错，而且你越放松，能抓住的反而越多。耳朵和手一样，抓得太紧就抓不了新东西了。那第2个方法呢？第2个方法，好东西听2遍。同一集再听1遍，会不会很无聊？你自己试一次就知道了。第2遍像换了一个世界。怎么说？
第一遍的时候，你忙着跟上故事，很多东西从耳朵边跑过去了。第二遍，你已经知道故事了，耳朵就放松了，放松的耳朵能听到的东西多得多。第一遍听懂一半，第二遍可能就是70%，到第三遍，很多句子会突然自己亮起来。哦，原来他说的是这个。对，那个亮起来的感觉就是进步的声音。而且这样学，其实比一直听新的更快，因为你不是在听过很多东西，你是在真正听懂一些东西。说得好，与其听10期听不懂的，不如把1期听到懂。第三个方法是什么？第三个方法，选对材料。这里有一个简单的数字送给大家，70%。70%。如果一个材料你能听懂70%左右，那它就是最适合你的。听懂的部分让你舒服，听不懂的部分让你进步。那如果只能听懂2-3成呢？那就太难了。太难的材料对耳朵来说不是学习，只是很累的声音，听1个小时也留不下什么。这个时候怎么办？换简单一点的。我知道有的同学觉得换简单的好像是退步，很丢脸。一点都不丢脸，鞋子不合脚，换一双合脚的，这是聪明，不是退步。哈哈，对。反过来，如果一个材料你一听就是全懂，轻轻松松，那说明什么？说明你进步了，可以往上走一步，找难一点点的啦。对，学习就是这样，一直站在有点难，但是不太难的地方。有点难，但是不太难。站在这个地方，人最舒服，走得也最快。第4个方法，听不懂的时候别停下来。啊？不停下来查词吗？平时听的时候尽量别停，因为你一停，故事就断了，而且后面的内容常常会帮你把前面的问题解开。哦，我懂这个感觉，就像看电影，有一句台词没听清，你不会按暂停，你会继续看，看着看着自己就明白了。对，让故事推着你往前走，一个词挡住你就绕过去，像过河的时候，这块石头不好踩，就踩下一块。绕过去，继续走，前面有更重要的风景。当然，如果一个词你已经遇到很多次了，每次都听到它，每次都不懂，那这个词值得停下来查一查。对，老朋友的名字应该问清楚，只见一次的路人，就让他过去吧。哈哈，这个说法好，老朋友问清楚，路人让他走。小玉，我们来给大家做一个小小的示范吧。我说一段话，语速正常，请听节目的你只抓3样东西：谁、做什么、心情怎么样。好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小心，开始。我跟你们说，我朋友小李啊，上个星期天一个人跑去爬山，爬到一半的时候，忽然下起了大雨，他没带伞，全身都湿了。可是他说，站在山上看下雨，特别漂亮，他开心的不想下来。好，现在请你回答3个问题。第一，这段话里的人是谁？对，是小李。第二，他做了什么事？他去爬山，还遇到了下雨。第三，他的心情怎么样？他很开心，因为山上的雨很漂亮。你看，就算刚才有几个词你没听清，这3个问题你都能回答，那你就是听懂了。对，这就是抓大放小。请多给自己一点这样的成功，你会越听越有信心。好，那我还是要替同学们问最后一个问题。如果打开一个材料，几乎全听不懂，特别打击人，怎么办？4个字，把它放下。这不是你的问题，是材料和你还不合适。去找更简单的，语速慢的，话题日常的，句子短的。把雾变小一点，再开始走。对，每个人的雾都不一样大，从自己的雾开始走，才是真的聪明。然后，我想送大家一个特别好的礼物，一个小实验，把你3个月以前听过的东西找出来，再听一遍。哦，这个实验我们很多同学做过，做完都吓一跳。以前觉得好难的东西，现在怎么这么清楚？对，因为进步是安静的，它不打招呼就悄悄来了，只有回头看的时候，你才看得见它。这句话真好，进步不打招呼，但是它一直都在。所以，觉得自己没进步的同学别难过，去做这个实验，
你的耳朵比你想的走得更远。好了，快乐的时间总是过得很快，今天的节目要到尾声了。我们来回顾一下今天的内容。首先，请换掉那个错误的目标，不要每个字都听懂，要听懂意思。连母语的人都是靠抓重点加猜的。然后是4个方法：第一，抓大放小，谁做什么，心情怎么样，抓住这3个就是听懂了。第二，好东西听2遍，第2遍的世界清楚得多，第3遍句子会自己亮起来。第三，选能听懂70%左右的材料，一直站在有点难但是不太难的地方。第4，听不懂别停下，让故事推着你往前走。老朋友问清楚，路人让他走。最后，请记住那个比喻，听力是雾，你走得越久，雾散得越多。今天听不懂的地方，只是雾还没散到那里。还有那个小实验，回去听3个月以前的东西，去看看自己安静的进步。如果今天的节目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把它分享给一起学中文的朋友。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，这一期节目你听懂了多少？7%、8%，还是全部？我们真的很想知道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下期见，拜拜。